呀，你们吃我吃的噻，俺哥当然抢单子够了。在你的心上，自由的飞翔。哟哟，我这个啦，哟哟。耶，兄弟，是谁？我叫你范火柴。就是的，你叫啥子？小火，你朋友了都。你喊你自己喝啤酒。你给老子加个菜刀二一哟，加上约会是真巴适了。那是肯定的噻。加上你现在美女吃的啥子？哎呀，是你那个回家睡嘛。哎呀，五点就是老辈子开玩笑，别叫我小朋友。刚见面，饭都让他请我吃的，该是你胖的嘛。你娃儿就是不敢叫你老公他提了吃饭的，等人家看向你。因为来请我吃嘛，下午才理由喊出来吃饭噻。万一两个没成嘛，我也不亏啥子噻。算了算了，关求不得你是单身是吧呀？耶，五点你不能弄我算，快来快来，我请吃东西快来。嘿，你到处藏着东西啊你？快来哦，上来嘿。嘿，你个老子，你娃儿到处藏着东西哦。哇，你是有啥子东西啊？空包包忽悠老子们呀那个？哎呀，你看我也摸。来，五点小金呢？耶，你还有这种话哈？嘿，实在不敢出来打标枪不？咋个可能喽？呀，我低头都没拿我好哦，我看我在拉啥子？摸到啥吃啥子哈？嗯，老子你给我让到了，老子在弄弄下去。哎呀，都说摸到啥吃啥子了吗？呸呸！快吃哦，快吃！哎呀，那我真哎呦。太香了，不哎呀，我也那么不，哎呀，真看了，还有，哎，你说，慢点说，这有没有人我到了哈？还有啊，这个，干嘛？今天，不是，站长，我过年的时候，快点来，是不是你们哄我哈？嘿，我哄你有啥子呢？为什么耍姑娘？你呀，嘴巴会说的，买点礼物先送哈子。最主要要啥子？你要舍得花钱哦。你小伙儿的，你不要做你铁公鸡一毛不拔的。哎，你娃儿也帮我伺候哈，不是那种回家去告你。我伺候小的那个大的呢，还要咋整你啊？好一点嘛。整你，整你，你当真整你。